老黄也没弄这啥腊面，准吃辣子了。夏天了，谁家还不铺点辣子油，吃个凉拌菜，方便嘛？来，你弄这菜哈，你弄。铺辣子油要得好吃，咱们得准备几样佐料：八角、香油、肉桂、草果、陈皮、手芝麻、香菜、芹菜、洋葱、大葱。下边咱们准备好粗辣椒米和细辣椒米，倒入适量白酒，稀释一下，以免在炸的时候容易炸糊。下入盐，然后下锅炸花生，炸好的花生给它捞出来，炸好的花生给它缺丝，油温7成热，咱们先和配料炸一下。下入大料，佐料炸至金黄色，把它捞起。咱们在辣子中放入熟花生、熟芝麻，油分3次往里加，加的时候要不停的搅拌。第3次油温要稍高一点。看看这辣子油漂亮不漂亮？辣子油好啦。